接下来为您播出法律讲堂生活版。本想花钱托关系申领公租房，谁知却落入圈套。你是个骗子，你必须马上还给我。一方说被骗40万元，可另一方却说只是借款。这是借条，哪来什么诈骗呢？事实究竟是借款还是诈骗？法院将会如何认定？重庆市江北区人民法院方建雷法官将为您讲述他被诈骗40万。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法律讲堂。2014年3月的一天呢，杨小芝夫妇正在逛街，眼前突然晃过一个熟悉的身影。杨小芝的丈夫立马冲上前，一把抓住那人的胳膊，吼道：终于逮到你了，走，跟我去派出所。只见那人呢，一边挣脱一边说：大哥，我现在确实没钱，您抓我去派出所也没用啊。紧跟上来的杨小芝气势汹汹地抓住那人的衣领说道：别跟他废话。夫妇二人不由分说，将人扭送到附近派出所。妻子杨小芝上前对前来询问的民警说：警察同志，这人可不能让他跑了，他骗了我40万元呢，那可是我的全部积蓄呀。警察说道：先放开他，这里是派出所，有话慢慢说。你说他骗了你40万元，可有凭证？杨小芝一愣，猛地想起了什么，朝她的丈夫嘟囔了一句。她丈夫立马呢放开那人跑了出去。不一会儿，杨小芝的丈夫回来了，手里拿着一张纸条递给了民警。被抓那人呢瞄了一眼纸条，说道：哎，警察兄弟，您看嘛，这是借条，哪来什么诈骗呢？您可别听他冤枉我呀。民警有些被弄糊涂了，只得让杨小芝把事情经过说一遍。原来呀，抓的那人名叫李矿，是经朋友陈雄介绍认识的。2012年9月，城里开始申领公租房，杨小芝知道一旦有了公租房，那周围就得有配套的菜市场、超市、门面等，这可是大好的赚钱机会呢。陈雄说他有个朋友颇有门路，或许可以帮上忙，弄到公租房周边的配套门脸。杨小芝便连忙请陈雄帮忙约见。事情似乎办得很顺利，几天后，杨小芝就在陈雄的介绍下认识了李矿。李矿是一家中介公司的老板，专门负责帮人代理业务，介绍门路。看着眼前这位西装革履、精明强干的中年人，杨小芝觉得自己找对人了，发财的机会终于来了。杨小芝啊，是个直肠子，上来就直奔主题说道：李经理啊，虽然是初次见面，我也不跟您兜圈子，正好有件小事啊，想请你帮忙。我跟我丈夫打算呢，承包南区公租房配套的菜市场，您看能不能想想办法？李矿端起桌上的茶杯，喝一口，缓缓地说道：既然你托我办这事儿，那也是对我的信任，要不趁大家今天都在，咱们一道去现场看看如何？杨小芝啊，心里是一阵窃喜啊，想着这下事情估计很快就能办好，当即表示同意，三人就一同乘坐李矿的轿车前往南区公租房。视察完现场后，杨小芝满心欢喜，一副菜市场经营蓝图仿佛在他眼前呼之欲出。路上啊，李矿说：小杨啊，这每一行呢都有每一行的规矩，帮您办这件事儿啊，还有很多门路要走啊。杨小芝立即明白了他的意思，从包里拿出15000元的现金塞到李矿手里说：这是自然，
肯定不能让您掏腰包啊。今天我就带了这么多，算是定金了。事成之后呢，我再付您这个数，如何？李矿一边把钱放进包里，一边说：“好，好，好，我也是个实在人，跟您打张收条，你也好放心。”杨小芝应允，之后啊，便回家等消息去了。这就是李矿和杨小芝的第一次见面。起初呢，杨小芝也怀疑陈雄说的话是否有夸张之处。可自从见了李矿本人以后啊，杨小芝觉得这个人面上有派头，内里有城府，说话精明，行事果断，肯定是个办大事的人，便越发的相信他。就这样，杨小芝一边做着发财梦，一边期待着好消息。可一晃半个多月过去了，李矿那边却一点动静也没有。杨小芝不禁有些担心，他害怕这个赚钱的大好机会突然溜走。就在杨小芝的心里越发忐忑的时候，事情终于有了眉目。没过几天，李匡打电话来通知杨小芝到南区公租房申领点来一趟，要介绍领导给他认识。杨小芝赶忙前往，到达李矿事先告诉他的办公室后，见到一女子，李矿赶忙介绍说：“这呀，是申领点的张主任。”三人一阵寒暄，并在李矿的建议下共进晚餐。席间，李矿热情地招呼着两位女士，一会儿谈谈自己的业绩，一会儿聊聊某位领导，觥筹交错，好不热闹。杨小芝看在眼里，心想：哎，看来二人真的很熟了，李匡多半也是陈竹在胸了，今天叫我来呀，就是露个脸儿，认识认识，那我自己还是别多嘴。这样的饭局陆续还有几次下来，杨小芝除了买单，也认识了不少领导。渐渐他对李匡的活动能力深信不疑，认为虽然费些周折，但只要事情一办好，日后定能财源广进，发大财。之后在李矿的游说下，杨小芝将事先约定的另外15000元好处费提前交给了李矿。李矿出具了收条，并告知他事情正在办。就这样，菜市场经营权还未到手，杨小芝就乖乖交给了李矿30000元。那在派出所里，他为什么一口咬定说李矿诈骗了他40万元呢？借条又是怎么回事呢？真的如李矿所说，是被杨小芝诬陷的吗？为得到公租房的认购资格，一心想发财的他砸下重金，3万加15万加20万，杨小芝先后给了李矿38万元呢。投进去的钱迟迟没有回应，焦急等待的他发现其中有诈。哎，我又没说不还，我给您写一张40万元的借条。本以为收到借条就能拿回自己的钱，没想到李矿却突然失踪。重庆市江北区人民法院方建雷法官继续为您讲述他被诈骗40万。原来呀，李矿收钱之后与杨小芝的关系日益亲近，二人更是越过陈雄直接联系，以朋友相称。一天两人又约在一起吃饭，杨小芝便对李矿提到：听说北区公租房交通便利，环境清幽，自己也想申请来居住，只是吧，苦于不符合条件。李矿当即应承，拍着胸脯表示别说租了，还可以以内部购房的方式帮他买几套。杨小芝也毫不客气，开口要买5套。李矿趁机索要每套30000元的好处费。菜市场经营权还没见着眼儿，杨小芝又想着买房，他到底是财迷心窍还是一时冲动？其实啊，杨小芝有自己的小算盘，
他觉着好不容易认识李矿这么个大人物，单单只申请个菜市场经营权太浪费了，必须得人尽其才，物尽其用。眼见城里公租房一栋一栋立起来，自己又捞不着，心里呀怪痒痒的，不如趁这会儿跟李矿关系好，趁热打铁，再捞点好处。为了谨慎起见，杨小芝提出想到房管所实地了解购买公租房的流程，李矿同意了。不久，杨小芝与李矿一起来到房管所，这次他运气很好，在大厅等电梯时碰到了雷主任。李矿事前跟他提过，雷主任专门负责公租房内部认购的事宜，这事儿他说了就能算数。之后三人去了饭馆详谈，杨小芝更将说好的150,000元的好处费交给了李矿。如果事情进展顺利的话，菜市场经营权加上5套公租房，杨小芝可是发了一笔不小的财。可是啊，他并不满足，之后再次向李矿提出购买公租房门面的要求。李矿没有拒绝啊，提出每件50,000元的好处费。杨小芝一口气便要了4件，这样一来，3万加15万加20万，杨小芝先后给了李矿38万元呢。虽然前前后后给了李矿将近40万元，可一想到很快就能过上日进斗金的日子，杨小芝的心里越想越值得。既然双方说得好好的，事情又在朝着杨小芝预想的发展，那又是什么原因让他与李矿反目，出现了街头扭打的一幕呢？转眼到了2013年，杨小芝投资的38万元始终没有回应，便忍不住啊催问李矿。开始啊，李矿总是说事情啊正在办，让他不要着急。终于有一天被他问急了，便提出带杨小芝去见见市房管局的大领导，让领导亲自给他讲讲进展，好让他放心。杨小芝揣度着，之前见的那些小领导啊，或许这次去了真的能知道进展，有所收获呢。于是他抱着怀疑的态度点头应允。第二天，李矿带着杨小芝来到了房管局，正好遇到一人迎面走来，李矿连忙上前打招呼。原来此人正是房管局的吴局长。弄清来意，吴局长连忙示意他们有话外面说。吴局长叹了口气，和颜悦色地对杨小芝说道：“你的情况啊，我知道。”房管所已经把报告打上来了，但是局里还没正式开会讨论，你不要着急，过几天等会议通过了，你的事儿也就落实了，先回去耐心等着吧。说吧，跟李矿打了声招呼转身离去。李矿也趁自己还有事要办便先走了。杨小芝听到大领导说事情就快落实，显得有些兴奋，几个月的等待终于快成现实了。可是转念一想，事情是不是太顺利了？这位吴局长说的话是真的吗？刚才的碰面总有些似曾相识的感觉，心里的疑眼儿渐渐清晰。杨小芝突然喊了一句不对，便头也不回地拽着丈夫急忙折回房管局8楼。杨小芝匆忙就近找到一个办公室，打听吴局长在哪间办公室。被问的工作人员一脸茫然说：“吴局长是谁呀？我们这里没有这个人呢。”杨小芝心里咯噔一下，但是他不甘心啊，又找了几个人问，答案都一样，便一下子瘫坐在了地上。回到家中，心急如焚的杨小芝一时也没了主意，他只好打电话质问陈雄。
没想到陈雄竟将此事推得一干二净，然后电话就关机了。杨小芝这才恍然大悟，难道这买卖公租房从一开始就是个骗局吗？陈雄和李矿会不会是同伙？事到如今，只有找到李矿才能把事情弄清楚了。杨小芝啊，无赖还是拨通了李矿的电话，开口便骂道：李矿，你这个骗子，你骗了我那么久，还说什么自己认识大领导，我都去房管局问过了，根本没有什么吴局长，怪不得每次都在半路遇到，你设计好的吧？杨小芝啊，咆哮着，电话那头没有回应。杨小芝狠狠地说道：李矿，我告诉你，我不管你是什么人，反正我前前后后给了你38万元呢、你必须马上还给我，否则我立即报警。电话那头李矿有些慌了，说道：哎，我又没说不还，只是现在啊周转有点困难。哎，这样吧，之前一共从你那儿拿了38万元，算我跟您借的，算上利息，我给您写一张40万元的借条，每月还5万块，8个月还清，如何？杨小芝想，只要能拿回钱也就是万幸了，还能多拿回钱，哎，不亏，便同意了李矿的说法。之后啊，李矿真的按照约定给杨小芝出具了40万元的借条，并把之前写的收条都拿了回来。可是啊，转眼一个月过去，李矿推说正在筹钱，没有还钱。2个月过去了，李矿又说钱被朋友借去应急了，过2天再给。直到第3个月，杨小芝的母亲生病住院，急需钱动手术。当他再一次拨打李矿手机时，却再也打不通了。杨小芝这才醒悟，赶忙报了警，但警方却一直没有找到李矿。警方调查发现，李矿竟找人假扮房管局领导合伙诈骗。按照事前说好的，临时演员接到电话，便看准时间出来与他们偶遇。案件水落石出，没想到李矿却对自己的诈骗行为百般辩解。李矿的辩护人提出，李矿收取被害人现金时出具了收条或借条，其行为不构成诈骗罪。李矿出具的借条该如何认定？他的行为究竟是借款还是诈骗？重庆市江北区人民法院方建雷法官继续为您讲述他被诈骗40万。真实案例为您呈现普通百姓的生活经历，法官视角为您解读每个判决背后的逻辑，是非对错，真与假，情与法，判断平衡之间，让您了解法官眼中的事实和真相。法律讲堂特别节目法官结案。公安机关根据杨小芝提供的线索，通过内部网络查询发现，李矿有犯罪前科，曾2次因犯诈骗罪入狱服刑，现在更是一名网上追逃人员。警方通过调查发现，2012年出狱后的李矿仍不务正业，变着法儿想着生财之道，恰逢城里开始办理申请公租房。李矿得知身边有很多人想申请公租房或者购房的消息后，便想到谎称房管局和申领点有熟人，可以帮人走后门的方式行骗。为了实施计划，李矿的第一步就是要在公租房申领点真的发展点熟人。于是他开始代办起申请业务，帮一些年老体弱或没有时间的申请人跑跑腿儿，填填表格，送送申请材料。每次到申领点办手续啊，他都想方设法和工作人员套套近乎，拉拉关系，一来二去啊，也就和一些人混熟了，其中就包括那个张主任。那天啊，李矿对所谓的张主任说，
有个朋友要请吃饭，请张主任一起。这个张主任见正好有空，便答应了。其实啊，这个张主任并不是什么公租房申领点的领导，只是一名工作人员。但不知不觉间，竟成了李矿骗局中的一枚棋子。就这样，为了获取杨小芝的信任，李矿先是花钱置办了一身行头，并租来一辆高级轿车彰显身份。而为了使整个骗局更加真实，进而骗取更多钱财，李矿还特意找人假扮所谓的房管局领导。在李矿的精心算计下，财迷心窍的杨小芝一步步掉入了陷阱。为了让杨小芝相信，每次李矿都会将见面地点约在领导的工作场所，自己啊则提前到达等待杨小芝。按照事前说好的，李矿只要一看到杨小芝出现，便用手机拨打给这些临时演员。临时演员接到电话，便看准时间出来与他们偶遇。为了让事情看起来真像那么回事，李矿还特意为这些临时演员啊准备了工作道具，比如一杯茶、一叠文件，让他们看起来更像那里的领导。几次下来啊，杨小芝隐约觉得跟这些领导的碰面似乎啊都太巧合了。于是啊，吴局长成了露馅的关键。此外，据警方调查，2012年4月至2013年9月期间，李矿采用相同的手法，还分别骗取易某等三人的现金30000余元。随后啊，警方将案件移送到了检察院，检察院以李矿涉嫌诈骗罪向江北区人民法院提起公诉。在庭审过程中，李矿的辩护人提出，李矿在收取被害人的现金时出具了收条或借条，所以他们之间是债务债权关系，并不属于诈骗。那么李矿的行为到底是否构成诈骗罪呢？法官应该如何做出判断呢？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266条的规定，诈骗罪是指以非法占有为目的，用虚构事实或者隐瞒真相的方法，骗取数额较大的公私财物的行为。在本案中，李矿具有非法占有他人财物的目的，通过谎称自己有能力申请公租房，找人假扮公租房申领点或房管局领导等方式，实施了欺骗被害人的行为，使被害人产生了错误的认识，并使被害人因陷入错误的认识而处分了其财产。李矿呢，也因此取得了被害人的现金，其行为完全符合诈骗罪的构成要件。但李矿提出自己对杨小芝是借款并不是诈骗的这条理由是否有成立呢？根据杨小芝等人的证人证言，我们能够分析出李矿出具的这些借条啊，并不是债权债务人之间的普通借款，而是事发之后为了拖延时间，防止自己被识破的伎俩。因此，被告人李矿出具收条或借条的行为，实际上啊，是为了掩盖其非法占有的目的，其行为应当认定为诈骗。面对公诉机关的指控，李矿最终承认了诈骗的犯罪事实。可同时，他又辩称，受害人被骗取的40余万元中，部分用于开销或分给了其他参与者，自己只获得其中20万元，所以犯罪数额应当以20万元计算。那么李矿诈骗的犯罪数额到底应该如何认定呢？法院审理查明，被告人李矿先后收取被害人杨小芝现金38万余元，收取易某等三人现金30000余元。该事实由李矿的供述、杨小芝、易科明等人的陈述、李矿出具的借条、银行交易记录等证据予以证实，事情清楚，
证据充分。至于被告人李矿是否将其所获赃款分给他人或用于支出，并不影响对其诈骗数额的认定。其诈骗数额应当以被害人被骗的全部金额予以认定。鉴于被告人李矿到案后能如实供述其罪行，审理中自愿认罪，依法对被告人李矿从轻处罚，判处有期徒刑8年6个月，并处罚金2万元。李矿已经受到了应有的法律制裁，但是被害人呢，被骗的现金早已被挥霍一空，损失已经难以追回。为何这么多受害人会轻信一个无业游民的无稽之谈呢？而杨小芝同当前社会上有一些人一样，自以为啊熟悉人情社会的生存法则，认为拿钱好办事，却给很多像李矿的这样的不法分子以可乘之机。我们应当明白，依法而行，依举而行才是正道啊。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法律讲堂，我们下次再见。一向老实的男人竟有了婚外情，妻子提出离婚。你外面的女人都给我打电话了。刚刚安抚好家里的妻子，谁知情人却移情离恋。你没资格管我。既要温暖家庭又要甜蜜爱情的他，会有怎样疯狂的举动？重庆市高级人民法院王周宇法官明日为您讲述霍启婚外情。